国际新闻来看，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昨是表示讲，准备要伫和平谈判，大加罗西亚讨论交换领土，嘛讲无美国安全保证，拢未是真正安全。乌克兰甲美国嘛证实讲，会伫即礼拜五伫德国一场安全会议顶头见面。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昨日讲，乌克兰准备伫任何有可能的和平谈判内面，用步登前伫库斯克州攻势内面去抢到的罗西亚的领土，来交换目前伫罗西亚控制之下的乌克兰的领土。伊伫接受英国《卫报》的专访的时阵，佫指出讲，无美国参与的安全保证，都未是正港的保证，而且补充讲，敢若靠欧洲是无法度负责基辅伫战争顶悬的拍拼。伊嘛甲发声社讲，因为华府正在推动结束要3年含罗西亚的战争，伊会伫即礼拜五。伫慕尼黑安全会议顶悬，和美国副总统范斯来会面。范斯过去对美国支持这场冲突受真侪批评。Також будуть зустрічі із командою президента Трампа. 上时，川普的特使魏科夫出任务，促成罗西亚加2021年因为毒品犯罪伫罗西亚坐监的美国犯人福格尔放出来。We were treated very nicely by Russia, actually. I hope that's the beginning of a relationship where we can end that war. And 美国 Fox 新闻车集是放送川普的访问。川普讲，乌克兰未来有可能会属罗西亚，但是嘛有可能袂。而且讲已经甲基辅讲，希望因提出共款价值的物件来做美国甲因援助的回报。譬如讲提出价值5000亿美金的稀土。但是对川普的言论，乌克兰的民众是感觉真无法度接受。Він може думати все, що завгодно, і казати все, що завгодно. Але Україна не буде Росією ніколи. 泽伦斯基进前接受访问的时阵，捌提出一张红地，就是机密的地图，标出乌克兰境内的稀土和其他重要矿藏伫倒位。表示讲，若要讲交易，安尼就来讲。迄当阵，伊就强调讲，任何协议都应该包括盟友的安全保障。泽伦斯基伫卫报的访问内面嘛讲，未来会提供美国企业强大的声音来参加乌克兰的中建，嘛用这来争取川普对乌克兰的支持。公司新闻吴文良编译。